这个什么鱼？不知道。哇，不能放，一放的话就会挂绳子。来了，大鱼。啊，这个绝对不能放了，旁边就是蚝。不是大检查，速度没那么快。对这里可以啊。对呀、哦，杆子都压进去了。我吃检查。我知道，那赶到先打旁边。还有不是大鱼，也不大。这就干到一条了。你看现在天热了，这个船多舒服，又大又平，上面还遮阳。我们出发。今天测试这一把杆子。这一把杆子的话是产前压。什么叫产前压呢？就是最后一次确认，如果没有问题的话，就要开始生产了。这个杆子的话，我钓了差不多也快2年了，很快出结果了啊！钓海钓呢，就这一点好玩。你下竿下去了之后，你再中一条鱼，你自己也搞不清楚是什么鱼，下一条什么鱼谁都不知道。所以一款杆子啊，它除了中了鱼之后，它要有很好的弧度以外，另外还有一个就是你中了大鱼之后，你手握在这里去攻的时候，好的杆子的话会让你很有信心。咦，老板又来了，又来了！我这下不得了，我线伤的。哎呀！不能放！哎呀，杆子已经到手柄了。哎呀！嗨！哎呀！哎呀！不得了，到船底了，不得了！哎呀，又出了手线。啊，这要更大。这鬼好大的力的，哎呀，搞得我手痛。
这第2条了啊。这款杆子今天用了一下，还可以，已经改了5、6次了。这个杆子啊，首先它要有一个很好的弧度。为什么要很好的弧度？就是它这个导线环在一个杆子上面，它分布的这个点是很关键，所以把那个弧度呢拉得很漂亮。这样的话呢，受力的时候在这个杆子上面就很均匀。今天这个视频你们也看了，这个杆子已经包船了，但是我还是不放，因为我不能放，没办法放，放了这个鱼就没有了。还是能够把它撑得回来，还可以。给你们看一下今天的渔获吧。今天可能位置选错了，这个位置想钓黄鳍鲷没有，但是钓的都是姓黄的。黄鳍鲷没钓到。钓2条这个鬼，他也姓黄，叫黄立昌。现在下面全部是密密麻麻的这小鲷了，都这么大的，这么大的。我们先早点收工回去了，改天再过来再找个位置，换个位置就再来钓。